别克劲威，发动机异响，拔了这个电磁盘都不叫了，随便拔一个都不叫。开始检查啊，这是机油压力。 把这个插头1加摄氏，机油压力几乎是没变化。说明下边的机油压力应该没问题，高盖的机油压力应该是不够。一会儿再测一下高盖的机油压力。 这是一个自制的接头啊，这螺丝打了个印儿，没有这种接头。现在给它测一下这高盖机油压力啊，在这个位置，接到这就行。行，打火。打。 这高盖压力现在是一个压力了。挂地道加油门再看看。现在是1500转啊，1500转，看现在是不到2个压。 我现在拔一下这个插头，看看这个压力有没有变化。没有变化。 熄火吧，喂，给了档。这一个压感觉有点低呀、现在还不到1个压呢，看了吗？这不到1个压，应该是这个凸轮轴这一块有泄压的地方。 看这高盖压力，连1个压都不到。这有3个测压力的孔，测的现在是测的中间这一个。这个压力肯定是不正常。加油门，挂上地档。是1.5吧，大概1.6天儿。感觉都是压力低的问题。先把气门室盖拆了，看看哪儿磨损严重吧，有泄压的地方。行，气门室盖已经拆下来了啊。经过检查，这个凸轮轴有磨损，看了吗？这个边儿真都有拉烧，已经有头儿了。还有这个，这是随机拆的瓦盖儿。 你看这凸轮轴的拉烧，给我们看一下这瓦盖儿，瓦盖儿都拉烧了啊。这一根
这凸轮轴也是，这瓦盖都有拉伤。这个进气凸轮轴这第一个瓦看了吗？这呢都能感觉出不平来。这个没治了啊，这个要想解决彻底解决的是更换钢杆，这是不定期保养就不好导致，只能更换钢杆解决问题了，要不然你换膜也不好使。通知车主啊，看的是消是不消。